这是一颗价值10个亿的喷水西瓜，它的体内会源源不断的喷出苏打水，只要舔上一口就能让人长生不老，肌肉瞬间暴涨10倍。还有这种比大山还高的超级玉米，一小颗玉米粒就价值10万美金，只需1粒就能蹦出全村人吃的爆米花。为了找到传说中的 BB 玉米，阿鲁和豆郎踏入这片死亡森林。经过2天半的艰苦寻找，阿鲁终于找到了一片苞米地。可诡异的是，眼前这颗看似弱小的 BB 玉米，任凭阿鲁如何用力都拔不出来。他哪里知道 BB 玉米的根茎早已和整座大山连为一体。无奈之下，阿鲁只好一记手刀劈砍下去。一套丝滑的小连招过后，总算是把 BB 玉米给取下来了。然而还没等他高兴，抬头一看，云层中竟赫然立着一颗足有30层楼高的巨型玉米。我勒个去！阿鲁惊得目瞪口呆，但反应过来的他就带着哈士奇冲了上去，随即纵身一跃，使出全力劈出一记手刀，结果却只是在玉米表面留下一道浅痕。看来高端的食材果真只能用最朴素的方式打开。阿鲁和豆郎一人一狗合力配合，好不容易才扒开苞米皮，可没想到里面竟还裹着一层厚厚的玉米须。隔着屏幕的你是否已经闻到了香甜的味道？阿鲁早已迫不及待，两人手脚并用，上下起步，折腾了2个半小时，终于见到了 BB 玉米的庐山真面目。一颗颗金灿灿的玉米粒馋得阿鲁差点哭出来，刚想掰下一粒，可他使出吃奶的力气也拽不动。好在阿鲁急中生智，他快速地跳到了玉米的背后，凝聚全身的力量，准备使出自己的必杀技。下一秒，所有果实轰然炸开，如同导弹般散落一地。正当阿鲁忙着收集玉米时，他惊讶地发现，不远处的一根巨型玉米竟然被拦腰斩断。究竟是何方神圣才有这般手段？而在远处的山岗上，一个神秘的男人正默默地注视这一切。阿鲁没再多想，接下来要前往制作爆米花的天然厨房。片刻后，两人来到了200度高温的火山入口。接着，阿鲁将玉米粒放在石板上，可这样的温度还不足以让玉米粒爆开。无奈之下，他们只能带着玉米来到300度的区域，因为地底之下就流淌岩浆，所以越往下面温度就会越高。阿鲁被热得汗如雨下，只能靠喝水续命。可是 BB 玉米依旧毫无反应，于是他们向着温度更高的地方进发。太阳的炙烤加上地表的高温，让整个空间都如同火力全开的烤箱一般。就在阿鲁和豆郎即将被烤成人干的时候，终于玉米粒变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开始跳跃膨胀。轰的一声巨响过后，漫天的爆米花就如同天女散花，铺满了整片陆地。散发出的香甜味道让从不吃饭的豆郎也开始狼吞虎咽起来。看着豆郎吃的这么香，阿鲁也迫不及待地拿起一块塞进嘴里，入口即化的口感夹杂牛奶与棉花糖的甜香，让阿鲁欲罢不能。可还未等阿鲁吃得过瘾，天空突然袭来一股飓风，将所有的 BB 爆米花全都席卷一空。然而这点玉米根本填不饱男人的肚子，他竟然还想把豆郎也当成自己的口粮。以上便是本集的全部内容，接下来再补充几点细节。这场冒险之旅看似和谐，其实暗藏3重深意。征服自然不如顺应规则，玉米根部连着整座大山，硬拔是对抗整个生态圈。阿鲁靠果实炸裂取粮，关键在于找到系统自毁的开关。极致美味必经极端试炼，扛住450摄氏度火山高温才能引爆玉米粒，这映射美食细胞进化的代价。没有拿命去换的觉悟，就尝不到超越常理的味道。爆米花里的奶香其实是蛋白质焦糖化与汗水混合后的生命回甘。神秘人的抢代表更高维度的生存法则，他抢爆米花还要吃豆郎，说明在这个世界观里，捕食等级决定一切。阿鲁目前只是采集者，而神秘人则是猎杀者。简单来说，这道菜考验的不是厨艺，而是你在食物链上的排位。